这里边你看，全都是。这种叫鬼螺，本来这种它就长不大哈，个头，像这么大的就是大的了，也要好几10块钱1斤的这个。啊，这边都是。一般这东西都是一窝一窝的，找到就是一窝。这一窝还是挺多的。现在潮水还正在往下退呢，到那个里边去看。这条可以，哎呦，哎呦，刺水，这条不大个头啊，差一点让它跑了，没来得及藏呢。也可以啊，这条个头不大。来，别爬了，跟我走吧。这还有一个，这鲍鱼就喜欢吃这种海草，吃海带，吃那种裙带菜，在大海里边养的时候也是喂那种裙带菜，还有那种海带。这有一个好东西，这个是大哈，还这么大一个，这个挺肥的哈，这个里边全部都是籽，大海星，是不是个母的？哎，终于抓到一只公的，今天。刚才就跑到这个底下了，勾到它了。在这儿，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！完了，嘿嘿，幸亏勾到它这个嘴这个地方了，看这个呼吸口了。这一个可以了吧？看到有这个小扇贝。今天的风浪大，看这个风浪大不大？那里边就是养殖扇贝的，这边还有，都让风给吹出来了。这种扇贝叫志工贝啊，是我们北方这边的一个品种。这种扇贝煮一煮特别鲜。感觉够一盘了。这边好多是这种小的，太小了那种啊。这个还可以，这只母的还可以，肥。这有一个，这海星不大，回家做个标本吧。这一个正在端啊，哎呀，这一个肯定是不小啊。这一大个，哎呀，这个水怎么样？幸亏下来的早啊，要不然早就捡走了。这好像让那个海鸟给它啄了一下，刚才看到这边有海鸟了。看今天的人特别多啊，这刚退完潮还来不及藏呢，你看这个想骑墙了，这个。他不知道往哪跑了，慌了。来吧，哦，这个大这个，你看那里边的人这么多，今天还有陆陆续续往这边走的，感觉今天飘出来的海葵也挺多的啊，这捡了好几只了，海葵都够一盘了今天。哎呦，吓我一跳，还刺水。这种海葵好吃啊，不但好吃，还好看。潮水上来了啊，咱一会儿就回家了哈。今天的赶海就结束了。喜欢看赶海的可以点点关注，点点赞，拜拜。